那个像鳄鱼又像龙，这是那个北欧传说中的一种就是神奇的动物，然后是四条龙尾盘旋而上，盘旋到最高的顶部呢，就上面有三个金球，那么上面三个金球代表是当时的北欧的联盟国家。那么顺便说一下，那个几乎是同年代的作品，那个这个是叫小岛教堂。首先看它的非常高场的顶，然后呢就是上面有带有基督的那个主题，还有呢就是整个那个立国，那么它就是通过历史的画面将丹麦一千年的历史，其实丹麦的历史并不长，一千年左右，一千年的历史就是整个回顾下来，那么分成段，比如说海盗时期、宪政时期、改革时期，就是丹麦的那个宗教改革时期，这一系列就是通过历史的画面出来，然后呢，这个就是定格在一百年的历史，就是女王的祖父克里斯汀十国王，那么骑着马通过当时丹麦跟德国的边境，原来被德国占领的一
部分就拿了回来，这也是历史的事件。然后是第二次世界大战，大家可以看到希特勒的那个疯狂的时期啊。那么还有就是像那个越南的战争，古巴的导弹危机啊，包括一些现代。另外呢，就是他也讲述了这个王家，就是这五个一口之家呢，就是丹麦女王的。他结婚之前就已经嫁给了就是那个希腊的国王康斯坦丁，所以呢，就是希腊的女王后就是来自丹麦女王，当时被称为是欧洲最漂亮的公主，那么这也是一个事情啊。那么这个留下来，还有呢，就是一些历史的人物，这些排列在近现代史上非常著名的一些历史人物，历史人物啊，大家看有些非常熟悉啊，俄罗斯的列宁。那么这就是两个王子，大王子和爱王子，就是那个腓特烈克和那个他的弟弟啊。那么还有呢，就是我们可以看到，就是非常那个生活化啊。那么在这里就是丹麦的，这个是丹麦的中世纪，那么这个是他的那个宗教改革时期，这个中世纪重大的历史人物，每一幅画都会引申出一个历史人物啊。好。到了现代，那么丹麦人来一下幽默一些啊，幽到他们的女王上面了。那么大家看，这边对啊，女王捧这个苹果啊，然后这里呢是这里就是亲王，女王拿着苹果啊。那么这时我们想起就是古老的圣经的故事，这个就是它叫那个国徽厅，这个就是丹麦的国徽啊。哦，狮子，为什么刚才？还有狮子和红星，把整个墙面呢，它采取就是立面全部采用国徽的形式。但这个画像上面非常特殊，四个人物呢代表丹麦四代国王，四代。中间坐的就是这个欧洲岳父，就是开我们这一代王朝的克鲁格王朝的开国的开始的元首。然后呢，旁边他的右边他的儿子，他的儿子呢是继承他的王位，那么后来就是做了腓特烈克八世国王。那么腓特烈克八世国王呢？丹麦人有流程叫老国王，为什么叫老国王？因为他的父亲年龄很长，寿命很长，他等啊等啊等，等到60岁才做了国王，但他自己活了60年就去世，或者他的父亲寿命长88岁。啊，好，接下去这个欧洲岳父的大孙子，哎，克里斯汀十国王。就是丹麦女王的祖父。好，那么中间那个小小带上一个女孩子嘛，不对，她是男孩子，是谁呢？丹麦女王的父亲腓特烈克九世。所以呢，我们在这里看到的是四代国王，在这里比较清楚一点。这个整个中间就是以他的欧洲岳父，欧洲岳父呢，他是叫克里斯汀十，克里斯汀九世国王。根据九世国王，他是来自于。他有丹麦皇家的血统，但是他又有德国的一个血统，所以呢，他是来自德国一个公国叫克鲁格王朝。然后呢，他有6个子女，那么他主要的子女呢，就是遍布在欧洲，不是作为国王，就是作为皇后。我其实，他就是英国的王后。然后呢，他第二个女儿呢更加著名，是导马，就在中间这个大块头的这个中间，就是来自于丹麦。那个公主，但是她的时候呢，因为这个大块头是沙皇亚历山大，那么她的去世以后呢，她的儿子就继位。我们看到下面有一个小孩，那么他呢就继位作为沙皇，起兵，他们在暗中保护他们的国母，然后呢把这位皇后呢，皇太后呢秘密的运送出俄罗斯，运到哪里？运到他的娘家丹麦，然后呢，这个导马他就生活在晚年就生活在丹麦，葬在丹麦。那么前几年，普京恢复俄罗斯的传统，把他的灵柩在像你们现在游轮一样，就把他运回去，安葬公主呢，运回到俄罗斯去安葬。好，那么他的大儿子后面我们看到，就是继承了他的王位，是那个我前面说的老国王。然后呢，他的弟弟旁边呢，是后来成了希腊的国王。那么等一下，我们最后面还补充一下啊，正好这一段比较有趣的。然后另外一个呢，就是。那个翠拉是嫁到了法国什么一个公国，因为我知道公国就是比那个王国小一点的一个，到那边去做一个王后，那边去做那个，对，然后他的那个子，那么具体的那些小的里，每一个小的里面我们都能够找到一个家谱，包括后面第二梯队的，那么这里呢我们都能够找到非常详细的家谱。
那么这个家谱里面就是讲述了整个欧洲中间啊，你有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的这样一种连接。就是在他成为丹麦国王的同时，希腊发生变故，发生变故以后，希腊缺少国王。那么缺少国王怎么办呢？当然是整个在希腊去寻找，但是希腊没有找到合适的，因为不仅是你要合法继位，而且下面的贵族地方你要摆平吗？你要大家能够同意你啊。所以呢，在这种情况下怎么样？他就扩大搜索范围，像我们今天上电脑一样，搜索范围扩大，一扩大以后扩大到整个欧洲的皇家。为什么？他相信那个皇家的血液是蓝色的高贵血液，所以一定要在皇家里面去寻找。找到后来就找到这个丹麦的王子，这个丹麦王子当时大概17岁，正好他的父亲成为丹麦国王的同时，那么希腊一看以后呢，特别满意，然后呢就是把他到了希腊去做国王。所以呢，他是从丹麦请到希腊去做国王。一到希腊以后，他改成了叫乔治一世，乔治一世。所以呢，希腊这个皇家的皇子又从丹麦那边延续下去。好，那么过了40年之后，老国王已经是非常衰老，他的儿子也已经是一个比较年长的国王。那么到时候呢，他又一次来到了克里斯汀城堡，就在我们这个城堡，在这里我们看到，在台阶上面，就是刚才的那个国会的台阶上面，当我们看到是老国王亲切问候，因为这是很明显。那么他的儿子代表就是希腊皇帝跟他父亲的握手，这个握手就是40年以后两代国王。就是举行重大的国家的一些仪式，那个时候就会出现。那么最最典型的就是我刚才说的递交国书。递交国书的时候，女王跟那个是亲王坐在那里，然后呢就是代表国家来递交国书。天幕飘洒，这个时候就是红的白十字，然后响起的声音，你抓住这个旗帜，你就能取胜。所以呢，就这样，就鼓舞士气，在溃不成军的情况下，军队很快就形成新的队形，进行反击。我们在菲德烈克城堡里面，我讲那个年轻的国王17岁，床上躺着一个年纪大的一个高士，就是原来他父亲的一个老头，然后交代他，给他一把钥匙，给他把钥匙就说，里面放着4样珍宝。这4样珍宝就是你当登基这一天一定要用上，什么呢？皇冠、宝剑、金球、权杖。好，我们在这里看到，皇冠戴着，金球他捧着，宝剑佩戴着，这就是权杖。丹麦的本土有4个席位，2席给格陵兰，2席给广南。那么所以呢，就是这些就是他们每个月的第三个星期举行一次宴会。好，然后我们正好在这里呢加一个丹麦的古老的皇家城市。